苍天的大地，我就没想明白，采用什么样的姿势能把机器摔成这个样子啊！下半身已经惨不忍睹，但是屏幕好像还完好无损。根据实际情况啊，你再怎么摔也不可能把键盘直接摔掉啊！它这个可能是不是自己拆过啊？电池跟这个 C 壳触摸板整个取下来了。我的天哪，这下面这真是看都没法看了啊！什么型号呀？搞成这个样子还值不值得啊？R9000P 2021H。先看看主板的问题大不大啊？螺丝都没下来，说明也不是他拆的，他应该没拆。哎，其他的螺丝啊，这儿还有一个。妈呀！这一看平时也是干苦力的啊，临了末了还被人干成这个样子，这也太惨了。这可能是我维修机器以来啊摔得最惨烈的一个机器了。这个它应该是完全没有拆过，所有的东西都在。2条16G 内存，这配置还可以啊，当时还不是双8双16。1TB 硬盘，这边有没有？这边空的啊。这个主板有一定变形啊，我在考虑我有没有必要再继续拆下去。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如果板子有问题啊，或者问题大，它很有可能不修，我还能不能把它给装回去啊？它这个主板啊，现在是这样一个形状，在这个位置变形比较厉害，就看它能不能啊从这个位置走，千万不要从 CPU 这儿走啊。但是我感觉呀，希望不太大。先看一下主板问题大不大，我们现在给它通个电啊。来看一下它屏幕有没有坏啊？我感觉这个电流是有点像要亮的意思啊。电流跳的挺好的，亮，哎，闪了一下吧？是闪了一下，看花眼了，亮了闪了。你看，屏幕这边几乎就没搞过，下边是搞得不行了，哈哈哈。真是离谱，摔成这个鬼样子啊！我本来以为打开看看一堆破烂直接扔垃圾桶，结果没想到主板还能开机，屏幕还是好的，搞得我不修都不好意思啊。那我们看一下需要多少成本，这里面需要换这个 C 壳带键盘，然后散热器啊，散热器必须得换，严重变形，这个变形的话很容易导致这个接触不上啊。这是2大方面，电池这儿估计也不行了，我刚试了一下也不充电啊，电池这边已经摔裂了。目前啊，就是这3大件吧，相当于是。还有一个最主要的问题啊，就是主板变形，主要看它显卡这边有没有问题，或者说有没有蓝屏死机这种故障，这是最关键的。如果其他的没问题的话，我们换这几大件，这个机器还能拼装起来。既然是这么一个情况的话，我们就进一步研究一下啊。我们找一台好的机器，把它主板搭上去，看看它到底有多少配件坏的，我们需要多少成本，算一下啊，值不值当修。有一台机器啊，然后散热器什么都是好的，把主板拆了，现在装上它的主板。因为这种变形的啊，不可预计的东西，虽然已经点亮，但还有没有别的问题啊？那会不会蓝屏死机呀？我们要进一步测一下。把它所有的配件啊，全部给它测一遍，能测的啊，就是有用的。当然这些什么键盘呐、壳这些东西都没有用啊。主要是看看它主板上有没有别的问题，这个比较关键。几个意思？咋还不亮？哎，我单主板都还亮了的，装到机器上不亮了吗？是不是在闪呢？不能吧？这么悲催吗？这就有点神奇了，啥意思？不插硬盘试试。啊？这还能跟硬盘有关吗？它找不到系统啊，找不到启动项，找不到硬盘，是不是这意思？但是它也应该亮才对吧？反正现在的机器都是奇奇怪怪的。真见鬼了，装上硬盘就不亮。其实它是有背光啊，但是不显示，连 logo 都不显示。仔细看这个屏幕，现在已经是有背光的，还是个 1TB 的，这个是不是后加的呀？哦，难怪呢，这硬盘摔坏去了，变形了啊！这颗粒都裂了，看到没？我主板没摔出毛病，硬盘给干废了。
张那么大个口子的。那硬盘可能是废球了，硬盘废了，那我们还得找我们的测试硬盘呢。来，装上我们的硬盘，立马搞定啊！这硬盘坏了，还能导致它不显示图像。我靠，完了，这啥意思啊？风扇狂转呀！这我加规值了的呀。近视进来了，这个刚好是我就是用这个壳子的机器的硬盘啊，它们是同一款型号，所以的话，应该是驱动啥的都有啊。R75800H， 我靠，风扇狂转掉电，我刚打开那一下瞬间没看到显卡，这不是天都塌了吗？哈哈。我感觉要走狗屎运了，看到没？这个位置啊，少了一个元件。这仔细观察，像我们经常看的是能看出来了啊，这个明显是摔掉了呀。但是它要是个电阻什么的就好了，要是个电容的话，要是个滤波电容的话，那可能还不是它的问题。来，赶紧看一下图纸，还真是个电阻，那就漂亮了。5伏供电，显卡供电芯片的一个5伏供电，那完美了。我估计补上它这个机器有戏能搞定。补上这个掉的电阻啊，是一个2.2欧的，我们再来测一下啊。进到系统了啊，但是风扇好像没有听到狂转，感觉是真的有戏啊！赶紧来看一下显卡，走！我去，真好了！哎呀，这机器说个良心话，真的修的有点不可思议啊！本来我都打算跟显存显卡要大战300回合呢，结果搞这么一下它好了。你看它这个显卡真的没问题了啊，它就是供电上掉了个电阻。那既然这个故事非要这么发展的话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机器全部给它搞定啊！只要主板没有大的问题，其他的都好说。来，把那一堆破烂给我抱过来。哎，其他的几乎都没有用了啊！这个电池的话可以修复一下，壳坏了。屏幕基本还好啊，有一点轻微变形。先把 C 壳拼装好。这是一个全新的 C 壳总成啊，包括触摸板、键盘、喇叭先搬过去啊。这上面的就没什么利用价值了，连天线都没放过啊，摔折成这样了。2个固定天线的固定器，把主板装到 C 壳上面之后啊，可以看到主板多多少少还是有一些变形啊。但是我们把螺丝固定之后，应该问题不大。粘一下电池啊，它这个电池的话，我试了，除了外壳坏了，还能充电，能放电。发现没有？我们把这个硅脂上的特别多啊，没有意义的。它只是在这个晶体啊接触面能导热，周围这个电路板是没有关系的啊。咱们清这个 CPU 显卡周围的这个硅脂啊，就是力量轻一点，尽量用软的这个纸啊或者是布啊，不要去硬蹭。很多人会把这上面的电容给蹭掉啊。但是说你蹭掉1个2个，它还不影响，因为它是滤波电容，它有很多个，尽量不要把它弄掉了啊。
原装散热器啊，完全变形，这个没有办法使用的。有的人说可能矫正矫正，因为这个你再矫正，它可能这个晶体接触面啊不平整，很容易把芯片弄坏。我们就直接更换。最后还得更换一个硬盘啊，它的硬盘也坏掉了。这样一装，看起来是不是还像那么回事啊？基本上已经成型了。扣上全新底壳。这样一套下来啊，只要你不说，都没人知道他之前经历了什么。你告诉别人她是黄花大闺女啊，都一定会有人相信。说实话，维修这台机器啊，真的是颠覆了我的几个认知啊。首先拿到我面前啊，一堆破烂，我本以为是简单看一看啊，直接可以扔垃圾桶，没想到我一开机，既然机器还能开机，屏幕还是好的。接下来就有更离谱的事情。本来这个机器啊是 AMD 的 CPU， 大家都知道特别爱虚汗，而且它这个风扇呢堵的是相当严实，它竟然没有任何问题啊 ，CPU 到目前为止没有出问题，这让我不得不怀疑啊，大家经常聊到的这个灰电平衡啊，是不是真的存在啊？另外一个就是显卡啊，我本以为这个主板变形啊，最少也得有一个显存掉点或者显卡掉点，结果呢就是一个电阻问题啊，轻松搞定。这台机器真的是颠覆了我维修这么长时间来的一个认知。所以说我们看问题啊，一定要看问题的本质啊，不要被它的外表所迷惑。